我把那剧本卖了。多少钱？合同签了。看似对周荣一片情深的蔡晓光，单身三十多年只为一个女人，可这都只是他的表现而已。谁都没想到他竟然有一个隐藏的私生子。细细想来就知道，纵使年少对周荣死心塌地的喜欢，看却怎么也不可能在周荣去了贵州八年之后愣是斩不断这情丝。更何况两人压根没有谈过恋爱，蔡晓光能娶周荣回家并且是欢天喜地，十分兴奋，丝毫不介意周荣是一个二婚的女人，说是趁火打劫也不为过。如果不是冯化成耐不住躁动而出轨，可能蔡晓光这辈子都没有机会得到周荣。理智这个词语和周荣扯不上丝毫关系，否则也不会对冯化成死心塌地。所以和蔡晓光在一起的这个决定，其实并不是他深思熟虑的结果。如果对他有心动，一定会表现出来。奈何对于他，周荣从来都是当朋友感觉，只不过是因为当时父母双双去世，再加上冯化成的背叛，这时候正是周荣最脆弱的时候，这才让蔡晓光抱得美人归。一直以来浪漫主义的蔡晓光秉承的人生信条就是不将就。年轻优秀英俊的他身边从来不缺女人，之所以不结婚，可能就是心中的火不灭，总觉得自己还有机会得到周荣。可这也不代表他不是正常的男人，说为了周荣守身如玉，那是鬼都不信。答案揭晓的时候，周荣有过一瞬间的惊愕，两人现在正是浓情蜜意的时候，却被自称是蔡晓光儿子的小伙找上门，表示自己是早年蔡晓光的私生子。后来母亲没舍得把腹中孩子打掉，一直拉扯着就这么长大了。现在家中情况不好，实在是揭不开锅，所以才打算认回生父。得知消息的冯月瞬间崩溃，觉得自己亲爹跑了，后爹现在有了儿子，那么自己就是彻底沦为丧家犬了。毕竟蔡晓光对自己好也只是出于礼貌，相比下来周荣想得很开，这些年种种波澜早已经练就了一颗淡定的心，于是表示自己不介意蔡晓光的私生子，甚至愿意和他一起抚养孩子，只要求对待冯月要和以前没有分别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